一直觉得你挺可爱的，我想我已经喜欢上你了。球球，你知道吗？你知道1003是谁吗？我知道，我已经知道了。 小天，我其实早就想告诉你了，我就是跟你一起云养猫的1003。1003，大坏蛋！ 你捣鬼什么？我这一下是第3类打你的，1003，你就是个大变态。什么意思啊？你就是继承的狗腿子，亏你隐瞒身份，骗了我这么久，害我跟你说了那么多心里话。你说，你是不是跟继承告密，全都跟他说了？你跟继承这个虐待狂。 你们两个根本就是狼狈为奸！我狗腿子，你该不会是把103 Kevin 一定是 Kevin 送球球洗澡让他看到了。哎呦，他不是103！我才不信！1003跟继承，你们就是两个大坏蛋，只有我被你们骗。 算了，我不跟喝醉的人讲道理。快睡觉，我在外面沙发上，有事救我。嗯，你别走，求求你别走，你陪陪我。哎，好热，妈，这个衣服啊，热死了。哎，赵天，你不能再脱了。 球球，你看，妈妈跳舞好不好看？我跟你说，我之前退役的时候，还有人让我去健身房当私教呢。就你这个样子，还能做私教？怎么样，我跳的好吧？球球，说，妈妈是不是很可爱？ 可爱，周天，我一直觉得你挺可爱的。我想，我已经喜欢上你了。喜欢我，那就跟我一起做。